同州就杭州啊。2004年12月，領展嘅前身領匯上市，咁當時我就話呢個領匯一定係變咗吸盈位嘅，咁而家就真係嚴重啦。同州就杭州啊，領展嘅高層幾個人已經有2億7千萬，佢話要救嘅人。那小商户給8千萬去，不是啊，零頭都不夠。所以其實很簡單的，黃國龍一個人一年，你知不知道多少錢啊？知不知道多少錢啊？各位是7800萬年薪啊，黃國龍啊。 你知不知道這個概念是什麼？各位，這個就是牛尾啊，這個牛尾來的。那蚊尾在哪裡？這個拍不拍到啊？哇！你真係太抽象啊！呢、這個減租半年，減租半年，領展聽唔聽到？問比同牛比，商户聽等死，商户聽等死，共度時間，共度時間，領展有。